使用工具：分解零件，把博士4针喷油器固定于台前上，开装工具杠一拧松螺母，锯齿朝上对准电磁阀外壳凹痕卡入，拧紧工具螺母，工具杠5套入导电柱，一只手固定电磁阀，使用扭力扳手拧松电磁阀外壳，取下工具，拧出电磁阀，取出电磁阀弹簧，开装工具杠3套入阀体压帽，使用扭力扳手拧松，拧出阀体压帽，注意垂直取下阀体，阀体内取出调整垫、阀芯、翻转喷油器，开装工具杠2套入油头压帽，使用扭力扳手拧松，拧出油头压帽，依次取下油嘴油针、过渡板、垂直取下电磁阀，取下定位销，开装工具杠4套入柱塞套压帽，使用扭力扳手拧松，拧出柱塞套压帽，取出柱塞套和柱塞，定位销，取下壳体，油嘴内取出阀套、油嘴弹簧、油嘴弹簧垫片、油针、